好，大家好，我们来学一学中医3天治愈小儿支气管炎导致的咳嗽、发热等一些临床症状啊。那么，如果有想学中医的朋友，可以加我这个微信哈。那么，我们看看什么是支气管炎。这个是气管，就是支气管，那么这叫细支气管哈。那么这个细支气管其实还可以再分，可以分细支气管哈。但是呢，这个图没有标出来哈，就是人的肺脏它可以分得很细很细的这个细支气管可以分哈。那我们今天主要讲的就是支气管的炎症啊，还有气管炎也讲啊，肺炎哈。那么在中医认为它都是属于一个肺的系统，包括咽喉炎、气管炎、支气管炎、肺炎，还有这个细支气管炎，都属于肺的一部分啊，都属于肺的一部分。我们中医讲它就属于肺这个脏的这个系统的啊。那我们看一看啊，那么我们可以看一看啊，支气管炎是一种呼吸道的疾病，通常是由病毒或者细菌感染引起啊。那么这个地方呢，西认为。就是西医的认为哈，支气管炎是一种呼吸道疾病，是由病毒或者细菌感染引起的哈。那么我们中医不这么认为哈。这个地方我先插一下，就是我们中医不这么认为，它是由病毒或者细菌感染引起的哈。那我们中医会把病毒或者细菌呢叫做什么？叫做异常之气啊，就是不健康，就是不利于人体的，就是这种气啊，就是不符合自然条件，就是正常情况下的一种气啊。就是一种气，这种气呢会影响人的这种疾病啊，那西医就会认为是病毒或者是细菌啊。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什么呢？因为病毒和细菌呢，它在人体里边，它都是一直和人体很多年了，就是几千年了或者几万年了，它都在人体里边。然后呢，细菌和病毒它本身它就比人还要活的时间更长，可能没有人之前病毒已经存在了，或者细菌可能就已经存在了，细菌的生命力可能比人还要强大，对吧？它和病毒和细菌它本身就在人体里面。维持的一个平衡，它维持的一个人体的平衡，也就是说，病毒和细菌它维持的人体一个平衡，人的修复力系统和细菌它维持一个平衡，所以人没有生病。如果有一天你的修复能力减弱了，病毒或者细菌就可能会干嘛，在你体内繁殖。它一繁殖了，那么你一检查就觉得这是病毒或者细菌感染，然后呢，你就会干嘛？你会发现病毒和细菌的那个量超标了，然后西医呢就该消炎的消炎，该杀病毒的杀病毒，对吧？这就是西医的处理办法。中医怎么处理呢？我们待会再说哈。那么我们看这个支气管是连接气管和肺部的通道，没错，支气管是连接气管和肺部的一个通道啊。支气管炎是指支气管黏膜的炎症和肿胀。大家看这是正常的支气管，这是支气管的黏膜肿胀，它会导致呼吸受阻，因为它肿胀了，它通过的空气量就减少，所以会导致呼吸道的受阻、咳嗽、呼吸困难、胸闷这种症状它都会有啊。那么支气管又分为急性和慢性的2种。急性支气管炎症通常是由病毒感染引起的，症状时间比较短，通常在1到3周内痊愈哈。那么西医的认为哈，就是现代医学就认为急性支气管通常是由病毒感染引起的，病毒感染引起。然后呢，慢性支气管呢，则是反复发作或者持续存在的支气管炎，可能由长期吸烟、空气污染等因素导致啊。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它可能是由急性支气管发展来成慢性支气管。当一个病叫慢性病的时候，就证明这个病可能好不了了，对吧？慢性肠胃炎，反正只要加慢性2个字，就这个病可能已经不具备修复能力了，就是你可能修复不好了就可能很难痊愈了。低到慢性的程度就很难痊愈了，这时候你要养病你一定要养病了。这时候 ，OK， 那么它有可能你受了你得慢性支气管炎呢，然后呢你会对空气污染特别敏感空气污染你就会开始咳嗽，因为它的抵抗力已经开始减弱了或者是空气污染呢也会影响也会导致慢性支气管炎，还有一个长期吸烟。为什么长期吸烟会导致慢性支气管炎呢？我中医认为你吸进去的焦油就是烟，它是有热气的。它这种热性的东西，这个热性的这个属性呢，它进了咽喉这个地方呢，它就会灼伤咽喉这个地方的这个地方的津液，我们叫做津液就是灼伤咽喉部的津液，所以你会导致它一直发干喉咙会发干那么对于慢性咽喉炎的时候，它治病，它这个地方说的比较谦虚，它长期治疗和管理可能要半年，可能要1年，可能要4个月，可能要5个月那这个要养病了OK， 那么小儿支气管的临床症状，第一是咳嗽。呼吸急促、胸闷、发热、疲劳，然后喉咙痛、流鼻涕这都是慢性咽喉炎导致的一些症状我们先看小儿支气管炎的临床症状：咳嗽、呼吸急促、胸闷。为什么会胸闷？很简单吗？是因为干嘛？因为这个地方它已经干嘛？它已经堵塞了，对吧？它气体交换肺外气体交换的空气流通量减少，所以就导致这个胸闷发热我们待会一会再说OK。那么它会喉咙痛因为有炎症导致喉咙痛那么我们常用的治疗这个中药有哪些呢那么中医又是怎么去看待这个支气管炎的呢？好，那么中医咳嗽，中医治疗咳嗽同样有咳嗽药发烧有发烧退烧药也有喉咙痛也有开喉咙痛的药一样有它和西也是一样的，它也可以一样的变病论治，变病论治
一样可以并论之哈。那么作为中医的整体思想，中医它有时候它要从整体思考哈，然后再相对的用药啊。那么这些用药常用用药有苦杏仁啊，就能止咳的哈，最能止咳的就是苦杏仁、川贝母、浙贝母、桔梗、百部、菊红、金花、连翘、炙甘草、鱼腥草、板蓝根、款冬花、芦根、胖黛和木蝴蝶这几个药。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治疗咳嗽的药呢？治疗咳嗽的药仅不单单这些车前子，大家知道车前子吗？车前子一样可以治疗咳嗽啊，能治疗咳嗽有很多，车前子一样能治疗咳嗽啊。这些药都因为我们用的时候经常会常用啊，记在脑袋里边常用，所以我就把它写出来了啊。那么这里面最特殊的是菊红，我标红了，待会我们再说这个菊红哈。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中药？这些中是怎么产生的？这些能止咳的中药都是几千年不同的部落、不同的民族通过代代相传的经验积累，以身试药得出的结论啊，记得一定是以身试药。西医它是以小白鼠作为一个实验品，然后在小白鼠上实验成功了，再移植到人的身上，而中医呢就直接通过人以身试药得出的这个结果啊。那么到底该用哪一味中药来止咳？往往很多时候吃了苦杏仁或者金花，咳嗽总不好。有一种可能就是你吃了苦杏仁或者金花，第一你的量不够，就是你的量不够。第二，你是慢性支气管炎，慢性支气管炎的话，你吃金花和苦杏仁只能缓解啊，不能根治啊。那么在广东许多地方同样用川贝冰糖炖雪梨来治疗咳嗽，这些经验处理办法。那么我们应该怎样使用这些中药，从而提高疗效呢？那么第一步，我们一定要来认识这个中药，要让它对中药有感性的认知啊。第一，苦杏仁它长这样子，它有点苦，它叫苦。啊，它比较苦哈，微寒的，可润肺化痰。好，大家看啊，它可以微寒，它是寒的，它是寒药，它可以润肺化痰。也就是说，如果你这地方喉咙痛，咳黄痰，你可以用啊，咳黄痰，咽喉痛，咳黄痰也可以用，咳嗽痰多，咳黄痰可以用，一定是黄痰啊，一定是黄痰。黄痰在中医里面代表有热啊，就这个黄痰，记得哈，就是苦杏仁，它是微寒，可以润肺止咳哈，它可以什么叫润肺止咳？还可以润肺化痰。这地方化痰就是它可以清除肺里面多余的痰液，因为有痰液会导致咳嗽。为什么有痰液会咳嗽呢？因为支气管或者气管，它想把这个痰液给咳出来，因为这个痰不是人体所需要的，所以它讲叫润肺止咳啊。第二 ，OK， 那什么叫润肺化痰呢？因为喉咙有热，因为肺有热，它会把肺的津液给蒸干啊，肺的这个津液给蒸干，所以我们通过肺里面去润一下那个润一下那个肺部，它也不会咳嗽。如果肺太燥，也就肺里面的肺的津液太少，它也会咳嗽啊，它也会咳嗽的。苦杏仁可以润肺止咳、润肺还有化痰啊，润肺化痰同样可以止咳啊。那么它也可以干嘛？治疗痰多，可以去掉这个痰啊。好，我们先看川贝母。川贝母呢，它也是干嘛？它也是寒性的哈。川就代表什么？它是从四川来的，所以叫川贝母。我们看看这个川贝母哈，这川贝母治疗咳嗽一个特征性是什么呢？它具有清热化痰，说明了什么呢？就是如果就能咳黄痰的时候啊，你可以用啊。它可以咳黄痰的时候它可以清热化痰。那么所谓的肺热咳嗽痰黏不易咳出，然后有黄痰，然后痰黏不易咳出，你就可以用川贝母。这个川呢就意味着什么？就是来自四川的贝母啊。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浙贝母。同样呢，这个浙贝母一样，它具备什么？浙贝母它一样是寒性的，所以它一样具有什么？如果你咳黄痰的时候，你就可以去用这个浙贝母啊。如果你咳黄痰的时候，你就可以用这个浙贝母啊。喉咙痛，你就可以用浙贝母。我们再看一看这个桔梗啊，桔梗它也是干嘛？微寒。一样的道理，如果你一样的道理，如果你是喉咙痛、咳黄痰，同样可以用桔梗啊，用桔梗啊，因为这个地方为什么叫胸闷气出？因为这痰多嘛，痰多表示胸闷嘛，我们同样可以用桔梗来干嘛？叫化痰嘛，化痰，它只有通过化痰才能止咳啊，这个逻辑关系不要搞错了，它化痰才能止咳，而不是止咳化痰它化痰才能止咳啊。那么它一样可以干嘛？所谓的宣通。桔梗这个地方，古人所讲的这个宣通，就是润肺宣通，就是能把肺里面的那个痰呐给化掉哈。那它肺的这个气管呢，它这个地方的气管它就通了，这地方的气管它就能通了。好，我们再看一看这个另一个药百部啊，药性赋有一本中医的经典叫药性赋哈，叫做百部治肺热咳嗽可止啊。因为我之前一直背的这个药性赋啊，大家有空的话可以去看，可以背一背啊。药性赋啊，药性赋这本书哈，赋啊是。药性赋，我暂停一下哈。大家有空的话可以看看这个药性赋哈，这个，当然他就说百部是治肺热、咳嗽可止啊，就药性赋哈。那么一样，它是治肺热的，然后它既可以干嘛？既可以清除这个肺的热，就产生的黄痰、喉咙痛，又可以润肺止咳啊，一样的，和上面一样的。那么橘红啊，这橘红就和它们有点完全不一样了哈。这个橘红的特征哈，这橘红它这个毛性温啊，它是温性的，也就是说，如果你见到一些老人家啊，尤其这些老人家哈，然后他这咳的痰呢，这是白稀痰，而且很多，他一吐痰呢，它就是很多的白稀痰，让他咳嗽，你就可以用这种橘红来治疗他这种
白稀痰这种情况哈。那么上面的这些药呢，就是百部桔梗这是治疗什么？治疗念痰不易咳出的白黏痰或者白黏黄痰它是治疗这种症状橘红是治疗什么呢？橘红是治疗白稀痰就要什么叫白稀痰？比如说老人家一受寒比如说他比较冷一点，他就开始咳嗽他就会咳出很多的白稀痰。那么我们可以用橘红。那个金花从小到大大家都吃过这个金花就是泡过水金花。那么金花一样和前面也是一样，它是性凉它微苦，一样可以清除肺热，它一样可以清除肺热，然后解决喉咙痛的问题只要喉咙痛有肺热，喉咙痛咳黄痰就用金花。同样连翘也是一样一样可以用连翘金花一样这就连翘长这个样子。还有一个鱼腥草，小时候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吃过那个炙甘草片它就可以止咳它可以润肺，它一样可以止咳它是润肺止咳它是润肺止咳，而不是化痰止咳，是润肺止咳指出它是润肺止咳。它说白了就是给肺添加一些津液、一些水分给它，因为有时候肺太干了，它就会咳嗽。肺一太干了，它就会出现了干咳少痰就是如果出现干咳少痰的症状，有2个原因。第一个呢，肺里面它已经没有水分了，它就会干咳无痰。第二，肺有热，把它的那个水分给蒸淡了。所以呢，当你治疗干咳无痰这种症状呢，你可以加点炙甘草就炙甘草，然后金花、百部、炙甘草加进去。好，再看看这个金花这个鱼腥草，鱼腥草也是一样，它也是干嘛？清热解毒，肺热咳嗽，然后痰黏难咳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它也是有肺热地方，它然后导致那个痰比较黏，然后可能是痰中带血的痰黄黏的或者像脓一样的痰青绿色的痰中带血的痰，你都可以用鱼腥草。鱼腥草长这样子看看板蓝根板蓝根冲剂一样和上面的功效是一样的，它板蓝根一样有清热解毒、润肺止咳的作用也要咳嗽黄痰款冬花也是一样款冬花一样和上面的一样，还有芦根也是一样芦根也是一样和上面的功效都是一样的。还有胖大海，这胖大海大家有没有听过胖大海这个胖大海就是跟上面也是一样然后还有木蝴蝶，木蝴蝶长这样木蝴蝶那么这里面呢只有一个呢，大部分的药都是因为咳黄痰喉咙痛可以用唯独呢这个橘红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橘红是因为什么？它是性温的也就是说它是清寒痰的，就是寒咳就是寒痰寒痰出现在老人家比较多一点好，那我们今天这个药物呢就讲到这个地方，那我们下一节课呢再讲一些医案分析。